对呀、蹲好。你敢骗我，就死定了哦。嘿，姜太公。蹲低一点呐、好，开始滑，快点啊！不会有事。你要有实验精神耶。要两手弄啊，然后这样子怎么滑得动啊？你说我当船桨吗？佩主任，你没有看过大陆寻奇呀？我喜欢看那个渔船那个小舟有没有？对啊，要撑地板啊，往后撑啊，要往后刺，你这里滑工厂哦。对，刺后面的泥土，要刺后面的泥土啦。哦，水饺是要刺后面的泥土啦。既然都这样了，为什么不是走过去呢？对呀、应该不会有水渍吧？有啦，怎么没有？危险哦。不会啦，只是会刺到脚而已啦。跟你说要滑那个啦，吼。哎，那个农药不要这样啦。反正。